葬非鬼害祟，余管余弊次世公之辍梁堂，公家花木最盛，侠者从公章履，得自由赏。一日跳懒即归，捐及私情，只具当床，梦二女郎，被夫艳丽，竟请曰：有所奉托，敢屈一遇，于愕然其问谁相见赵，曰：将飞耳，恍惚不接所谓，俱从之去。隔堵殿阁，高阶远汉，下有石阶，层层而上，约近百余级，石阶边头见朱门洞敞，又有二三立者，屈入通可，无何亦一殿外，仅够壁薄，光明射眼，内以女人将皆出，环佩羌然，状若桂瓶，方姿展败，非便先言，进屈先生李勋守谢，忽左右一坦贴地，若将行礼，于黄耸无以为地，因起曰：骚马为剑，得入宠召，已有于容，况敢分庭抗礼，一臣之罪，折臣之福，非命撤坦设宴，对言相向，就数行。于子曰：臣饮少之罪，居有迁移，教命云何？姓氏一缕，非不言，当以具杯促饮。于吕请命，乃言：妾花神也，何家细弱，依其于此，吕被封家婢子鸿渐摧残，今欲被臣结衣，凡君属席草耳。于惶然起奏：臣学陋不闻，恐负重托，但承宠命，敢不解干吏之余，非喜即殿上赐必札，朱吏只是暗伏作，磨墨如毫，又一垂条人，折纸为范，至万下，略写一两句，因二三被抵杯相亏，余素迟钝，此时觉文思若涌，少间高托真持去，启臣驾飞，飞斩月已过，颇未不辞，遂复送于归，醒而一之，情实宛然，但习辞强败遗忘，应足而成之。近岸风势，飞扬成性，既极违心，既恶以才，杜同退骨，射人于岸，惊泪寒沙，喜于地受其狐媚，因黄不足解忧，反借权以解运，楚王蒙其蛊惑，贤才未能称意，唯得比以称雄，配上英雄，云飞尔斯猛士，茂林天子，秋高而念佳人，从此互宠日子，因而自况无忌。怒豪婉俏，相岁欲与王公平派中宵，怒寒生于秋暑，树向山林丛里，夹六五之威，始于艳玉堆中，生姜之浪，且也连沟平洞，发高阁之轻伤，盈铁忽敲，破离人之幽梦，寻为下榻，反同入幕之宾，排榻登堂，静坐翻书之客，不曾与生平世面，只开门户而来，若非是掌上留群，即越飞子而去，吐红丝于易落，乃感音乐成蓝，翻柳浪与青椒，又说为花既醒，复归田者，归途才就，飘飘吹碧丽之衣，登高台者，高兴风浓，轻轻落珠于之帽，蓬梗枕席上下，三秋之阳角穿空，筝声入乎云霄，百尺之鸢丝断隙，不奉太后之诏，欲素花开，未觉作客之音，尽吹灯灭，盛则扬尘满土，吹平李贺之山，降雨呼云，卷破杜陵之屋，风已起而击鼓，少女静而吹笙，荡漾以来，草皆成眼，口奔而至，万欲为飞，为师团水之威，浮水将屯石出败，抖出张天之势，舒天雁自不成形，诸马当之轻凡，鼻游曲耳，千摇台至翠帐，余意缘何？至于海鸟有灵，上衣鲁门已闭，但使行人无恙，愿唤游廊已归，如有贤豪，乘而破阵万里，是无高士，欲以行舟几人，驾炮车之狂云，遂以夜郎自大，是贪狼之逆气，慢以河伯为尊。姐妹俱受其摧残，惠族习为其蹂躏，分红和绿，以染和穷，破六名条，小骚无忌，鱼鳞筋骨，坠尾借客之音，露冷华林，取作沾泥之许，埋香异玉，残妆卸而翻飞，朱屑雕栏，簪佩分歧零落，见春光与淡细，万点正飘愁，密残红与西东，无根非错恨，偏先将汉女，宫弦漫踏春园，寂寞玉楼人，朱乐图思芳草，
思时也。伤春者有奈乎为情之怨，寻甚者作无可奈何之歌，而乃趾高气扬，发无端之浊力，催蒙震落，斗不义之烂山。伤哉绿树犹存，簌簌者绕墙自落，久矣诸分不树，涓涓者远涕谁怜。断患沾离，必方魂于一日，朝容细翠，免荼毒亦何年。愿罗裳之一开，骂空闻于子夜，送狂伯之四月，专为报于天庭。但告芳龄，学作蛾眉之阵，凡属同气，群星草木之宾，莫言蒲柳无能，但须凡里有志。且看应酬宴语，功夫夺爱之仇，情与蝶有风交，共发同心之事，拦腰贵极，可教战于昆明，桑干六经，用官兵于上院，动力处事，一出茅庐，大蜀将军因怀义愤，杀其气焰，洗千年粉黛之冤，兼而豪强，消万古风流之恨。